大家好，我是小青，我将为您讲述故事公共目的，故事主题围绕着一个公共目的展开。故事开始于主人公坐在公交车上，头脑沉重，试图摆脱昨晚与姨父的谈话。然而，两个事件却像魔咒一样困扰着他，令他难以释怀。他决定整理清楚这两个事件，尤其是关于姨父与老许的争执，以及公墓内一系列异常活动。作者巧妙地通过主人公的思考，揭示了一系列迷雾，涉及管理规定的冲突、不可告人的行为，以及可能存在的秘密阴谋。尽管主人公才刚刚接触这个环境，但他对老许和公墓的种种怀疑引发了他内心的不安。那么，想听下去吗？请点赞和评论。现在，让我细细道来。坐在公交车上，我头脑沉重，竭力试图把昨晚和姨父的谈话从脑海中驱逐出去。然而，这两件事却像魔咒一般扎根在我脑中，无法摆脱。我知道，这种不自觉地被这些事情占据，与他们紧密相连，无法分割。我深深叹了口气，既然无法让自己平静下来，索性趁着无事可做，试着将这两件事整理清楚。我不禁回想起刚才姨父所说的话，老许，他真的是一个难以捉摸的人吗？从我的直觉来看，老许是个认真负责的工作人员。为什么姨父会对他如此不满？难道仅仅因为他们不合得来？这个解释看起来似乎也说得通。姨父所从事的活动常常违背管理规定，比如他和小军偷偷埋掉未经火化的尸骨。从这个例子来看，他的很多行为都与认真的管理者老许产生冲突。也许老许对于姨父平时所做的种种事情都有所了解，甚至偶尔也参与其中。如果双方真的存在冲突，那么他们内心肯定会有矛盾存在。所以，姨父怀疑老许也并非毫无道理。但是，这真的就是事实吗？如果老许真的是幕后主使，姨父的怀疑又是否合理？我记得上次我和姨父一起前往找我保存的头发，却发现它已经不见了。我清楚地记得，当时在山上，我看到了老许的身影。而且昨天，我又和他一起值班。如果老许真的是幕后黑手，这一切也可以解释得通。但是，对于我这个刚刚来不久的新人来说，这样的猜测或许太过武断。如果事情真的是老许所为，那么他的动机又是什么呢？难道是为了陷害小洛吗？他们之间是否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仇恨，导致他要将他逼到绝境？这一切是否真的有必要？我苦思冥想，加上颠簸的公路，让我感到一阵晕眩。车厢封闭，油气味道扑鼻，令我感到恶心。我摇了摇头，试图摆脱这些想法，因为我知道，现在的我思绪混乱，勉强去思考只会导致混乱。与其如此，不如好好休息一下，等醒来后再来思考。我觉得，我强烈地感觉到，这个问题远未解决，未来还会发生更加匪夷所思的事情。也许在更多的事情发生之前，就算是我这个自诩为侦探的人，也难以将这一切串联起来。何况，我并非真正的侦探。我这样想着，不知不觉中，车子已经驶入市区。我下了车，回到了家中，此时才刚过九点。家里空无一人，这正好让我有机会安静地休息一下。当我醒来时，已经是下午一点多了。我走出房间，看到桌上放着一份饭菜。我想，妈妈应该知道我昨晚值夜班，所以没有叫醒我，而是留下了饭菜。我一边吃着饭，一边思考下午该做些什么。随着思绪逐渐活跃，我决定首先去医院看望一下小洛。这个女孩虽然看起来很坚强，但在经历了那样的事情后，她的内心可能已经有了很大的变化。或许她会决定不再在公墓工作，毕竟一个女孩在这个社会上从事这样的职业，总会遭到不少非议。不过，这或许也是好事，至少她可以离开这个充满是非之地。我沉思着，一种莫名的不安涌上心头。无论如何，我决定要揭开这一切的真相，因为我有一种预感，背后隐藏着更加扑朔迷离的秘密，而这些秘密恐怕会让我陷入更深的迷局。如果你也被这个故事所吸引，欢迎点击赞赏按钮，留下你的评论和想法。你的支持将是我继续创作下去的动力。